来自国家航天局探月与航天工程中心的消息，截至目前，天问一号任务获取原始科学探测数据超过1480千兆。中国科学家团队依托获取的一手科学数据，取得一批原创性科学成果。多项研究成果表明，祝融号火星车着陆区存在水活动痕迹。祝融号火星车的着陆区位于火星乌托邦平原的南部。经过一年多的巡视探测，祝融号火星车获取了大量科学探测信息。其中，导航与地形相机的图像数据显示，在着陆区存在富含水矿物的板状岩石，而这些岩石与水活动紧密相关。它颜色比较亮，然后呢，我们通过光谱的数据啊，我们看到它的成分是富含一些含水矿物的一些盐类啊，比如说硫酸盐，我们叫一个交接物。它在这个土壤颗粒之间啊，起到一个交接的作用，经过一个压实的作用啊，就形成了一个这样一个板状的这样的一个岩石。通过对岩石的进一步研究，科研团队推测出了水活动的大概时间范围，也就是火星亚马逊纪的晚期。既然有水的话啊，我们就认为啊，就是火星的近10亿年来啊，可能啊还有一些啊适宜生命啊。啊，起源或者是存在的这样的一个气候条件，那么这些气候条件呢，也很可能啊，可能是在地下的这样一个更相对温和的啊空间当中啊。截至目前，天问一号环绕器已在轨运行780多天，火星车累计行驶1921米，完成既定科学探测任务，获取原始科学探测数据1480 GB。后续，科学研究团队还将通过对我国自主获取的一手科学数据的研究，获得更多的科学成果。